pongo las bolsas. Oye, ¿por qué tú hablas de todo? Cora.小凡，相信我，我们不会的。行知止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喝多久了还要来找我呢？行知止，醒醒，行知止。 心扉，你是害怕承诺会变质，害怕美好会失去，害怕渴望的得不到，因为坚信这世上没有什么是永恒不变的，所以才口是心非的假装不需要，面对行知止的许诺犹豫不决。心扉，别再做胆小鬼了。 想着你，也许能鼓足勇气，轻声说想你。 喂，任总，我跟你汇报一件事儿，我要谈恋爱了。啊，不，还没在一起呢，但是应该提前跟你说一声。哎呦，还能有谁呀？当然是行知止了。我明天跟他正式告白，我觉得在一起一定要有仪式感。嗯，你做好公关预案吧，拜拜。 行知止，行知止，你醒醒！我说谁？行知止！哎，行知止啊，你去西城开会怎么没跟我说呀？小豆子天天跟我找你。 你不是答应他要带他去游乐园玩吗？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去接你啊。怎么不说话啊？行知止。喂，我不是行知止。啊，那你是谁啊？啊，我是他朋友。哦，朋友啊。 嗯，行知止人呢？他现在睡着了。啊，您是？他没跟你说起过我吗？嗯，没有。那你让他醒了，给我回个电话，就说他家宝贝想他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嗯。 行知止啊！行知止，你快醒醒！你家宝贝找你了。行知止，宝贝，谁是你的宝贝啊？找你的祖宗去吧。小佳，你乖乖的，我还带你去游乐园玩。小佳。 行知止，你不会还有个孩子吧？
吃吗？好吃。那你多吃点，这可是这里的特产。嗯。贤之子。嗯。如果我没有发现的话，你是不是一直都不打算告诉我事情的真相？什么真相？哎，你干嘛去？我要跟你告白。啊？这一次，我跟你告白。行之止，我们在一起吧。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不过来吗？哦。你没骗我，这里真的很好看。你一直很纠结，自己还算不算预备役家属？哦。那我现在告诉你，你转正了，星之止，我们在一起吧，好吧？真的？你之前跟我说了很多，我也想了很久。我想明白了，只要这个人是你，我就什么都不怕。不管未来要面临多少困难，多少问题。只要是跟你一起，我都想要勇敢地面对。或许这一次，我们可以在一起很久很久。不，不，不是也许，是一定，一定可以。所有的意义，在我眼底，只是你，从未对你说明。从未那么坚定。You are the one， 想你融进我呼吸，想着你，也许能鼓足勇气，轻声说想你。You are the one， 想你喜欢我姓名，想抱你，感受我心跳迎合着你。想你，我的心，我确定。怎么这么烫啊？下午拍了吹风的戏，又赶着来见你，你说呢？甜的，那我给你泡点糖水去。啊，不行不行，那会胖的。我要喝木糖醇的，零卡路里。那大晚上我上哪儿给你弄木糖醇去？听话，把这个先喝了，明天我给你弄。嗯，快快，来，把药喝了。
你之前说的什么量子纠缠、命中注定，我都当真了，因为我想起来。你之前说的什么量子纠缠、命中注定，我都当真了，因为我想起来。怎么样，城主？我会救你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秦小飞。在法国的时候，你救过我。你那天扑过来救我，就跟那个时候一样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你又救了我一次。或许你说的对，上天在冥冥之中让我们总是相遇，一定是因为我们命中注定。我想再信一次，信你不会离开我，信你就是上天留给我的那个人。他夺走了我爸爸，我的家，总应该补偿我。秦小飞，你终于想起来了。我以前也不相信命运，但是他一次一次的将你带到我身边。幸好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希望都过去了，我会陪着你的，我不会离开你。冯天，每个味儿不一样，怪不得不回我微信呢，在这撩妹呢。行，他说是对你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。行，一会儿饮料就到啊，行，我先去工作，拜拜。秦医生，谢谢啊。没事。我在你眼前站了那么久，你眼睛就盯着那帮小护士，看都没看过一眼，你真行。你在哪儿呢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你这不是说好了明天再回来吗？咖啡机票买早了。啊，那行，我带你去吃好吃。我不去。巧克力都被吃光了，我吃什么呀？老实交代，为什么给他们买巧克力？我给你解释，今天不是护士节吗？所以我给他们送巧克力，就当员工福利嘛。那护士节总不能什么都不送吧，是吧？你别吃醋了，行吗？啊，别吃醋了。我就吃醋，我凭什么？还吃醋吗？还吃醋是吧？好了好了，你在干什么呀？这么多人。别吃醋了，行吗？好吗？你今天累了一天了，回去休息一下。明天上午10点，你家楼下的商场楼底下见。去商场干什么？行止止不会认不出我吧？
对不起，徐小白，我路上堵车了。还好你认出我了，我还怕这么多人你看不到我呢。怎么可能认不出来？你看这一层，就你打扮的最奇怪。我哪里奇怪了？要不是因为你非要约在这种公共场合，好歹是公共人物，我包成这样还不是怕影响你？好了，我怎么会怕这个呢？我就是怕你不想影响我的生活，说跑就跑，对我不负责任。秦小芷，你会不会觉得跟我约会特别麻烦呀？咱们两个出来约会还像做贼似的，连张好看的情侣照都不能拍。怎么会呢？既然是约会，那玩玩刺激的，看不看？刺激什么呀？这大庭广众的，你要干嘛？不敢吗？啊？行止止！行了，逗你呢，给我来。你，108号，108号。来，坐，小心。109号。啊！走，哎，哎，慢点！你这么没人，我要拍这个。拍了几十张了。求求你让我拍一张吧，就拍一张。那最后一张，啊，好，来。这个人怎么这么奇怪啊？穿的。哎，等等，是不是眼熟？是不是有点像秦斐？秦斐，他不是跟郝俊吗？我们家郝俊能看得上他？你看，哇，秦斐，秦斐，真的是秦斐，秦斐，哇，真的是秦斐，哇，秦斐，我知道你不太想让人家发现啊，但是你以为你把自己裹得跟个粽子似的，别人就看不出来了吗？知不知道什么叫做此地无银三百两？啊，行了，这俩高中女生我搞定了啊。拜托你老实一点好不好？在家待着吧，别出去了。知道了。哎，你赢了，该我了啊！哎，慢慢慢。好晚上嘛，听说后天就是3年1遇的月事了。林思琪说了，让你好好在家待着，在家约会不好吗？有吃有喝有电影，还有我。行之止，到底是任思琪想让我在家待着，还是你有邢医生的坏心思啊？我能有什么坏心思呀？邢志志，你别笑了。任思琪已经在跟我对接新的项目了，有可能我下个月就要进组了。我真的是在家待烦了，就想要一场普普通通的约会。你不是很聪明吗？你能不能想想办法？我求求你了。你要是帮我完成愿望的话。你那点成年人的小心思，我来帮你实现。那你能先帮我实现愿望吗？走喽。
飞，我下班了，你到哪儿了？我在车库呢。干嘛？看到女朋友接你下班还磨磨蹭蹭的，我腿都站酸了。就这么来的？没人发现你？没人发现，厉害吧？厉害了。先生，下班了。啊，下班了，下班了。这位是姐姐们好。啊，对，她是我远房亲戚的表妹。啊，这两天不是没课吗？我带她逛逛。哦，好，那你们玩的开心哈，我们先走了，邢医生。拜拜。慢走，慢走。怎么样，成功了吧？有两下。表哥，今天晚上去哪？哎，谢谢谢谢，明天我还给你啊！谢谢谢谢谢谢。来，给我。哎，不是，干嘛？别弄，怎么都卡？我饿了。行行，那你把这个手电筒电池装上，我给你弄面。你怕什么呢？怕别人看到？我没有，我哪害怕呀？我怎么会害怕呢？我不怕。你爸爸过来，来亲我一口。亲亲谁怕谁？我就说你怕了吧，你还不承认？没有的。咳什么呀？过来过来。不是。你看你吓的。不是。谁看着你啊？你这样，我跟你说，你不管我可不管了啊！我真亲了啊！我真亲了。再不起来看不到了啊！你去我不去了。你要不起来，我努力了。起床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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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哎啊！你属狗的，你咬我！真生气了。生气了啊！快点，要迟到了，要看不到了。我假发还没戴呢。没事儿，一会儿看不见。我想问你个问题。嗯。从巴黎见到我之后，你有没有找我？没有啊，为什么问这个？就是想知道，但我现在后悔问你。哦。下一个问题。嗯。你有没有跟人看过月食？你给我想好了再回答。如果你答错了的话，你就完蛋了。我没有，你是第一个，你是唯一一个。勉强算你回答正确。说话也挺不靠谱的，不是什么天狗食月吗？这哪里像狗啊？不过，古
古人说的谎话比较好听，所以大家就假装相信了。信的人多了，就变成了美好的传说。嗯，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吗？嗯，你的意思呢，就是就算你说的是谎话，我也要假装相信，说什么都是对的。走。那我呢？我说什么你都相信吗？行不止啊，我现在在问你问题，谁允许你反问？这么霸道啊？我就是特别霸道，而且我这个人缺点还多着呢，我不讲理还任性。还有人呢？哎，好吧好吧，你什么样我都喜欢，行吗？小疼吗？是，这只手。那这个手疼吗？疼啊，当然疼了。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我会。嗯。你说的话我都会相信，所以别骗我好吗？雨的呼吸，只因为你变得动听，深藏几许。我永远不会伤害你，绝对不会。到嘴边却只剩沉郁，绯色的你，明媚的你，灰色的你，垂眸的你，所有的意义，在我眼底只是你，从未对你说明，从未那么坚定。